说人情冷暖，诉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黄磊磊怎么也没有想到，到最后是祝子轩的洁癖毁掉了他的婚姻，而且是仅仅只维持了不到2年的婚姻。那天祝子轩刚刚出差回来，黄磊磊正躺在床上刷抖音，祝子轩说饿了，就一头钻进了厨房。紧接着就听祝子轩大叫：“黄磊磊，你赶紧给我过来！”黄磊磊连拖鞋都没来得及穿，光着脚丫子就跑到厨房。“怎么了？怎么了呀？”祝子轩阴沉着脸，脸色铁青，气呼呼地问：“这厨房是谁收拾的？你看看这个煤气灶上的油点，还有油烟机都没擦。给你说过多少次了，就是那么干净。”黄磊磊看了看灶台和油烟机，没有他说那么夸张。好了好了，我妈来过了，她收拾的。她老花眼没看清楚吗？她老花眼？她才多大？50几岁又不是70老80。哎，真是难怪女儿那么邋遢，原来她妈也不利索呀。家教有问题。我这么干净的人，找你这么邋遢的媳妇儿，悲哀呀。到头来累的还是我，找老婆真的要先看看丈母娘啊。祝子轩一边擦洗着，一边数落黄磊磊。黄磊磊最见不得祝子轩说他妈，气也不打一上来。祝子轩，你有病吧？你这属于严重的洁癖，有一点油怎么了？擦掉就行了，至于唠唠叨叨的没完没了吗？像你这么洁癖，这日子哪个女人能和你过下去？结果黄磊磊的这句话变成了一根导火索，祝子轩扔掉抹布，怒目圆睁，不过就离。黄磊磊被这一幕吓得不轻，哭着转身跑进了卧室。这一夜祝子轩都没进来，黄磊磊流着眼泪睡着了。黄磊磊记不清这是他和祝子轩结婚后的第几次争吵，而每次都是为了这儿没弄干净，那儿没有收拾整洁，都不是啥大事儿。祝子轩本来就爱干净，又当过几年兵，部队里的生活更是有条不紊。结婚前，黄磊磊就发现了他的干净，比如他和他出去约会吃饭的时候，外面的餐具都要用开水烫2遍，包里永远背着筷子。而婚前他引以为傲的优点，现在却变成了他们吵架的元凶。早上一睁开眼已9点多了，屋子里照例洁净的一尘不染，祝子轩已经出门了。最近他又投资了一个家装设计公司，忙得焦头烂额。黄磊磊环顾四周，这套婚房就是祝子轩一手设计打造出来的杰作，豪华水晶吊灯、欧式真皮沙发、漂亮的摆设、高级的灰白黑，却能奢华到不能落俗套，每个细节都精致到极致，哪里都看不到多余杂乱的物件。黄磊磊想起闺蜜的话，去你家的感觉就像参观展览馆。可这窗明几净、一尘不染的家却没有带给黄磊磊好心情，相反他感到紧张和压抑。奢华的家里一切物件摆在那里，似乎只是为了观看。黄磊磊带着昨夜的怨气回了娘家，一进门老妈就看出来了，他心事重重。怎么了？两个人又怄气了吗？黄磊磊眼圈红了，是不是哪里又让他挑出毛病了？我早就看出他不对劲儿，说他有洁癖你还不以为然，还口口声声说爱干净是好事儿。你从小到大家务活又没怎么干过，这一年多家务活干得也不错了。这个祝子轩，干净和洁癖根本就是两码事儿，简直小题大做嘛。忍一忍，日子总得好好过。这事儿啊都怪我，我年龄大眼花了，没给人家弄干净。哎，算了，以后啊我再也不能去了，家务你自己多干着点儿，收拾干净，免得他再挑毛病。黄磊磊被老妈好说歹说的劝回也没辙，他打算回到家主动和祝子轩和好算了。谁知道一进家门，婆婆翘着二郎腿正襟危坐在沙发上，正和祝子轩说着什么。黄磊磊赶紧喊了声妈，您来了呀。婆婆眼皮子都没有抬，低声嗯了一句，祝子轩也没有吱声。黄磊磊觉得气氛怪怪的。妈，你俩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吗？黄磊磊试探着问。听说咱家的家务活经常是你妈来帮你做的，还有子轩不在家时他经常还陪你在家住几天。婆婆阴沉着脸问道。黄磊磊没吭声。
你知道子轩的习惯，他干净惯了，不喜欢外人动他的东西。”婆婆喋喋不休。黄磊磊用眼神求助于祝子轩，他却装作没看见，无动于衷。黄磊磊心想，你祝子轩不管，那我也不客气了，索性就怼回去。妈，我和您儿子结婚，这个家也就是我的家，您能来我家，我妈也能来吧。黄磊磊气呼呼地说完这句话，就扔下婆婆和祝子轩进了卧室。黄磊磊这个举动一下子捅了马蜂窝，就听婆婆在客厅里开骂了。儿子，你可真是窝囊啊，你看看你找的这是个啥东西，一点家教都没有，当初我就说不行，你非要找，一家子都一个德行。黄磊磊蒙上被子，塞上耳机，他没想到结婚快两年了，婆婆还是没有认可他和他的家庭。结婚前，两亲家说一起吃个饭，商量一下他们的婚事儿。全程两个女亲家没说几句话，两个男亲家则尴尬地喝着酒。一顿饭吃下来，黄磊磊的妈嫌祝子轩的妈摆臭脸，阴阳怪气儿，一副高高在上的德行，而祝子轩的妈又嫌黄磊磊的父母一副穷酸样，上不了台面。如果不是他和祝子轩坚持，婚事儿早就掰了，最后说的天花乱坠。条件有多好的祝子轩家里只出了6万元的彩礼，黄磊磊娘家陪嫁了4万结了婚，黄磊磊到手里10万块钱，他一分没动，都放在老妈那里，暂时让他保管着。黄磊磊在高速公路收费，上4天休息4天，这天到了该上班的时间了。一大早，祝子轩一如往常的做了早餐，主动示好，他冲了牛奶，煮了鸡蛋，还烤了面包。祝子轩一反前几日的模样，他抱着他起床，让他吃早餐。磊磊，以后咱俩别闹了好吗？这事儿是我不对，我妈更不对，我给你道歉还不行吗？小夫妻俩没有隔夜的仇，黄磊磊一向心大，也就忍了。吃过早餐，他和祝子轩吻别就开车走了。在班上，他想到和祝子轩和好如初，也暂时忘记了之前的不愉快。到了第4天，他接到祝子轩电话：“磊磊，最近我公司资金周转不过来，正好你今天该休息了，你去把存在你妈那里的10万块钱先借过来，我用一下，等我周转开了再还给他。”祝子轩几乎央求着他。黄磊磊考虑再三，决定回娘家找老妈试一试。自从发生上次的事情，黄磊磊妈真的就没有再去过他家了。对老妈，黄磊磊心里多少有点内疚，所以下班回娘家时，他在水果店给老妈买了几大袋时令水果。吃饭时，他拐弯抹角的给老妈讲起了祝子轩，最后他提起了借钱的事儿。老妈一听，连连摆手：“我这傻丫头，你还有啥？手里就这10万块钱，给他弄走了，假如他二心了，你怎么办？你总得防备呀。”妈，他不会的，他只是周转一下，你放心好了，到时他还给我了，我还放你这儿。黄磊磊信誓旦旦地说。当晚，黄磊磊就把卡给了祝子轩，祝子轩很兴奋，一再表示一旦周转开了，立刻把钱给他。祝子轩说去西安搞一个酒店设计，走之前他捏着黄磊磊的鼻子说，这次屋子不要给我搞乱了，我回来要检查的。他走了一周了，正好这周又是黄磊磊休息4天，想起祝子轩临走说的话，他不敢做饭，点了几天的外卖，他怕做饭又把家里搞乱，却无法恢复。祝子轩回来的那晚，黄磊磊洗了澡，接了闺蜜的电话，开始热聊。祝子轩进门时，他还没有挂掉电话，不一会儿就听祝子轩暴怒的声音传来：“黄磊磊，你就是个邋遢鬼，这卫生间还能进去吗？墙面上、镜台上到处都是水，地漏还堵了，他妈的，到处是你的长头发。”黄磊磊赶紧挂了电话解释：“我正接电话呢，还没来得及收拾。邋遢就是邋遢，别找那么多理由，你简直就是头脏猪。”祝子轩边擦洗边指责。祝子轩的这句话彻底点燃了黄磊磊的心头怒火：“祝子轩，你变态吧，也太洁癖了吧，这是家，放松的地方，不是秀场，不是展览馆，我在自己家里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凭什么什么都依你？你不觉得你这过日子特别累吗？”那天夜晚，鬼使神差似的，祝子轩的脾气很大，不知道是不是遇上了什么烦心事儿，他挥了下手，对黄磊磊做出扫地出门的架势，嘴里狠狠地吐出2个字儿：“离婚。”黄磊磊哭着跑开了。祝子轩这次说离婚来了是真的，他说让黄磊磊尽快搬走，最好不要待在一个屋檐下。黄磊磊跑回娘家哭诉了一番，老妈气得差点吐血，他当即打电话给女婿，把他骂了个狗血淋头，最后让他2天时间把10万块钱拿来不说，还要给黄磊磊一个离婚的说法。祝子谦说：“要钱没有，要命有一条，
丈母娘和女婿在电话里大吵一架，不欢而散。为了追要10万块钱，黄磊磊一家没少闹心。黄磊磊天天见了祝子轩的面就要，不见他面打电话发微信要，就连黄磊磊的老妈也在微信里为了10万块钱和女婿吵得不可开交，彻底翻了脸。现在10万块钱都要不回来了，更别妄想提出其他离婚的说法了。最后干脆祝子轩不回来了，连电话都不接了，黄磊磊一个人回去和谁讲理去？无奈这样的情形熬了快2个月了，黄磊磊终于在娘家人的鼓动下上诉了法院。结果谁都想不到，祝子轩因为做西安的那个设计被人骗了，用房子做了抵押担保，他成了名副其实的富翁，付了400万的。不过法院还是判他2个月归还那10万元。当得知真相后，黄磊磊一度怀疑祝子轩是为了这事儿才坚持和他离婚的。他发微信给祝子轩求证，得到的答案却是他忍受不了他邋遢的生活习惯，即便如此，负债累累时他还在高傲地挑他的刺儿。算了吧，让这桩奇葩的婚姻见鬼去吧。黄磊磊彻底地死了心，他收拾好衣物搬离了那套所谓的豪宅。他这次没有哭，突然间还感觉有那么一点小幸运。走出豪宅，搬到一间简单而温馨的公寓，胡乱扔掉身上的衣服鞋子，随便把他们丢到某个角落，慵懒地四仰八叉地躺在床上，他才顿觉空气是自由的，他从来没有如此放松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呢就到这里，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最后想跟大家说，现在翠花呢已经正式开通了 Facebook， 点击说明里的链接关注就可以私信给我了，翠花非常期待与大家的互动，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